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的这本书是 9 Things That Successful People Do Differently， 翻译成华语的话是九样成功人士会跟平凡人做的不一样的事件。其中我觉得第43篇写得非常好，很可爱哦。这本书非常小，就像我掌心这么大，可是里面的智慧可多可多。他第五样东西，他说 Focus on getting better rather than being good。 哇，这个非常非常的深啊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很多时候当我们是在做一样东西或者在创业的时候，很多时候我们会说，我要把这个技术学好了，我把这个蛋糕烹饪好了，我要把它做到极致完美，我才把它推出去市场。其实很多时候好的企业或者好的一个 idea， 好的一个意念，不用完全把它做到极致，做到最好，最重要是你把它放出来，放到市场上，然后慢慢的去把它改良。 So focus on getting better 就是把它做得好一点，比昨天好就可以了。今天你刚开始的时候，创业的时候可能在做一个产品，只要你今天比昨天做得好，慢慢的进步，宁愿你每天一步一脚印的去做，也不愿你把它搁在一旁，然后等到完美的时候才推出，因为你会失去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时间。不要以为我们在这个创业的旅程上有很多时间，一般一个意念或者一个 idea，它只有一个时间点，你的时间点一错过了，时机一错过了，很难再成功，或很难捉到那个时机，你错过了回不来。其实很多时候这本书里面所写的，我觉得它应验着 Reynolds Scott， 就是我们这个装修公司我的第一主业在培训我们的职员的一个理念，就是 focus on getting better rather than being good。 我们非常推崇你犯错， embrace your mistakes。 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你在犯错的时候，你会牢记在心，你曾经犯过错。然后我们这边的 culture， 我们这边的那个理念是不怕你犯错，只要你比昨天更好，就已经是完美了。然后呢，如果今天犯过的错误，不要让它有机会重复，那就已经很好了。还有一点，我们这里企业的方式当然也可以借鉴，让你们的企业也稍微改变一下，就是我们这边不怕问问题，特别不怕问长辈或前辈，因为长辈跟前辈他们有了一些生活的历练，他们有了想法，有了一些处事的方式，跟我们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多问多学多会，保持这个活到老学到老的一个想法，那肯定你就走得很远。整个企业都应该有这个精神，就是不怕学习，不怕多问，不怕做错。当然我们不推崇你故意犯错，我们的所谓的犯错就是从犯错中学习，只要比昨天的你更好，更胜一筹，那就是成功了。所以如果喜欢这本书的话，可以去看一下，反正它就很小，应该两天就可以把它读完了。多上上自己的图书馆看看有什么书籍，喜欢我们的视频的可以分享订阅点赞，下个视频见。